好，接下来开箱的东西呢，蛮有趣的，就是我一直很想找一个方向感十足的耳罩式耳机，因为你有时候在打一些像射击游戏的时候，你会需要听声辨位。那时候我买我第一款耳罩式耳机的时候，就是因为我想要找到一款可以让我方向感变好的耳机。虽然说我后来买的我好像枪法没有变准，我那时候就是很想买一款耳机是你可以听声辨位非常好的。那今天我们要来介绍就是这两款。好啦，我们看到绿绿的，这就是雷蛇最新推出的 Blackstrap V2， 这是 V2， 然后这个是 V2X 的耳机。那这两款耳机是睽违了7年之后推出的新款。那我们今天就是来介绍这两款耳机。先来拆一个外包装哈，哇，这撕开真是爽，再来一次撕礼物的爽感。好，这两款，一款是这个 Blackstrap V2， 然后它是有一个 USB 的音效卡在里面；另外一款是这个 Blackstrap V2X， 然后这个款就是没有音效卡。这个蛮有趣，因为它这个 X 是它的预算款，并不是它的进阶款。进阶款是这款 V2， 通常进阶款会名字多个 X 或者是多个 Hybrid、Ultra 之类的这种特别的名，但是他们没有，他们这个 X 是预算款。先讲一下它的售价吧。这款进阶款的 V2 的话是3390元台币，然后这款 V2X 是2090元台币，所以这个价格其实影响。想象中低蛮多，因为我第一款我记得我在找耳罩式耳机的时候，预算就差不多在2000左右。那这两款价差大概就在1300左右。现在开这个好了 ，V2X 这样可能落差比较不会这么大。不用刀它这有这个线头的部分，它是不是骗我啊？这好难撕啊，这个。干，对啊，这骗人，这超难撕的。算了，没关系，就这样吧。OK， 打开之后，第一个看到就是这个 For Gamers、By Gamers， 然后应该是用抽出来的。哇，然后还有这个，就是你听声辨位卡，这好像可以刮开吧？他们支援的是环绕音效，我们把它拿出来。说明书。这样就出来了，非常的不错。这就是这款耳机，还有什么东西吗？看一下还有什么，就没了它就是耳机而已。所以东西非常简单，然后这里面有做这个把它撞到。好，那是耳机，看一下还有什么。从这边开。拿出来就看到干燥包，过布的干燥包，哇！然后这有一个它的收纳的还不错，然后这边有一些淡淡的这个 Razer 的字样在上面，蛮好。然后这是它整个耳机的样子，哇！这包的也太好了吧，各种保护那我们现在把它拆一拆吧，脱光光。好，所以简单来讲的话，其实没有太多的东西，就是一个收纳袋，然后说明书、环绕音效的卡，然后一个耳机的本体，摸起来感觉蛮好的，直接放旁边。接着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V2 的里面有放什么东西，然后V2 的话，它有支援一个很特别的东西，叫 THX 的环绕音效模式。那这个的话，有些游戏里要看你游戏有没有支援，但游戏如果有支援的话，它的空间感应该会好上蛮多的。就是我比较相信这个只是骗人的，撕开根本就撕不开，欺骗我的感情，害我把它撕爆了。好，下面就开了，上面漂亮 For Gamers、By Gamers。这是拉开直接就是一个感谢卡了，然后一个说明书这样子。也是一个收纳袋，这边的话，感觉这材质好像跟刚刚比较不一样。它直接就用这个袋子包起来，所以说跟刚刚的收法比较不一样。哇，是绑好紧哦。哇，拉出来，这边应该没有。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里面还有什么吧。很酷诶，它这包装纸上也有写 For Gamers、By Gamers， 很不错，然后包的超密。然后这个应该就是它的耳机了吧？然后耳机是这种拆开的。看到这个，我都会想说，可不可以把它装在我的相机上？因为它就是这样子。然后这边应该就是有音效卡跟这个3.5的线，还不错，蛮有趣的。所以说基本上东西很简单，就是耳机本体，然后一个说明书，然后音效卡，然后它这个收纳袋，非常的不错。两者内容物没有差到太多。然后一开始最明显的差异就是它这边多附了一个 USB 的音效卡，然后它接到的是 USB 的接头，直接插到你的电脑上去。那你也可以不用用它的音效卡，直接走这 3.5mm 的耳机孔，这也是 OK 的。另外一个特别就是这个 V2X， 你看它这边是多附了这个1:2的转接头，它可以把这个声音和麦克风收音放在一起，这转成这两个，那插在你的电脑上，或者是一些相机都会需要这个线。我还特别买了一条这个，所以这还不错，有附这个，但是它就没有一个音效卡在。然后另外一个现在看到的差别就是它的这个麦克风啊是可以拆的，应该是装在这位，但是这个 V2X 就比较没有办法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它整个的
的样式，它整个样式走就会像是这样子，然后加上麦克风的感觉，基本上就是很像那个直升机里面的人会戴的那一种，整个的感觉还不错，感觉蛮帅的。然后两者重量来讲的话，这个 V2 是262克，然后这个 V2X 是240克。然后从这张图就可以很明显看到说，他们的 logo 是不太一样，连材质都有点不一样。这个材质是做这种有点雾面的，这个是稍微亮面一点。不过我觉得其实右边就会让我想到他们的那个13寸笔电，我有开箱那一款 Blaze 13，还没看过笔电影片，赶快去看一下。那部影片我真的是剪得超久的，很认真在拍啊。有笔电需求可以去看一下。然后它这个就是走这种比较低调的设计。那个人来讲的话，我觉得两款都还不错，蛮好看的。两款比较会有差别，就是它这个头戴上的这个材质。你看左边这个，它还有做这个编织式的这皮革处理。那右边的话，它就比较偏向一体式的这个皮革包覆。那 V2 的部分的话，它这边也是有这个编织型的记忆泡棉。这个 V2X 的话，它就比较没有走那种编织型的泡棉，它走的就是人造皮革搭配记忆泡棉的材质。所以感觉来讲，这个散热应该是会比较好一点，因为它有这种纹路在，整个散热效果让你戴起来应该是可以戴比较久。然后它这个耳罩式的材质也都不太一样，它这个感觉 V2 就是都是用这种编织型的，所以 V2X 的话就是比较偏向一体式的包覆这样子，摸起来触感是这样，感觉好像也比较散热一些。V2X 这个皮革我觉得其实也蛮帅的，两者的感觉就是差在这里。然后接着就是它这个耳机啊，它们连接的这地方是采取这两根金属这样直接连接，然后中间有这个就可以从这边这样拉开去调整。不过现在有个感觉就是它这个左右是可以这样，你看有没有看到这个比较高，这个比较低，所以说在拉的时候可能要习惯一下。然后在右边这里的话，都会有一个这个旋钮的部分，那这是一个音量键，它转到中间的时候，它会有一个卡榫的感觉，那让你知道说你现在的音量是在50%，还不错。那右下角这个是一个麦克风静音键，有些人打电动嘛，也就是超级吵，他不讲话，他也不静音他的麦克风，那这个就是让你静音麦克风用的，我觉得还不错。然后看一下它的麦克风的这个设计，它这麦克风很不错的是，它走的是一个新型的指向收音的方式，这边有一个麦克风的 mark， 所以它就可以让你知道说对着你的嘴巴的，这样你才不会有收音错误的问题。因为有时候你折来折去折久，你就会搞不清楚哪边是你要收音的方向。那它这边这样设计，你就可以稍微知道说你的收音的位置是要对着哪个地方。线材部分的话，两者使用的线材比较不一样。左边的话就是他们现在很常用的 Speedflex 的这个线材，那右边的话就是走的是绿色橡胶线材。哇，这上面也是写 Razer，真的很不错，就是一些小地方。好，那大概上外观介绍就会到这。那我来稍微试用一下，体验一下它的感觉，然后再来跟大家讲一下这两款耳机大概戴起来的舒适程度啊，那些音质或者是什么样的感觉是如何。改天见。2000 years later。好，那试用了这两款耳机一段时间之后，我来分享一下我大概心得。那首先，我觉得这两款佩戴感非常的好，就是基本上你不会有那种不舒服的感觉，整个也蛮密合，它不会有那种很庞大耳机的那种感觉。那我觉得外观上也蛮帅的。那这两款耳机在佩戴的时候，你戴着眼镜，基本上你也不会觉得你的眼睛被压迫爆，所以我觉得它是蛮适合长期佩戴。我觉得应该戴个好几个小时不会产生太大的问题。这两个耳机基本上都蛮有他们自己的造型。那有人会担心说这个会不会很容易断？其实不太会。我原本会担心说这个不太好拉，但我后来觉得其实拉久了就蛮适应，因为基本上调好之后它会常去动到它，所以说我觉得不错。那硬要说两款佩戴的差距的话，我觉得可能就真的是差在透气性，因为它这款你看它这个是比较丑这种材质，那你这个很明显就感觉到它这个网状的编织洞是多上非常的多，所以说在透气程度上来讲，我觉得这是这两款最大的差异。然后接着就是麦克风的测试，因为它这都有附一个麦克风，这款是可以拆的。那这款比较特别的是，它有支援这个 USB 的这个音效卡部分，所以我这边会实测3种模式，一个是 V2 加 USB 音效卡，然后再来是 V2 自己直接插 3.5mm 耳机孔，最后是 V2X 的录音表现。喂，然后这个现在录制的声音是 V2 插着 USB 的音效卡录制出来的声音，那可以听听看说这个音效卡的效果是如何。好，那 V2 加 USB 的话，刚刚听完的感觉，我相信大家一定都会有一种觉得说，这个怎么感觉很像有一种 compressor 的感觉，就是有电脑后置的感觉，因为它会压你麦克风的收音。那我觉得这后置的感觉很重，其实我个人没有这么喜欢。那接着大家来听听看 V2 拿掉这个 USB 的音效卡的状况下，它的收音表现是怎样。喂，现在这个是没有插音效卡的模式，那这个是 V2 的声音，大家可以听听看，说这声音是不是你喜欢的。好，那我们紧接着马上来听 V2X 的收音表现。
喂喂喂，然后这个现在是 V2X 的声音，大家可以听听看，说这个声音的品质是不是你会喜欢的。然后 V2X 是没有支援 USB 的那个音效卡的。好，那两个听完之后，你就会发现，其实这两款在没有音效卡的状况下，我觉得它的收音表现几乎一模一样。那 V2 拿掉那个 USB 的音效卡的情况下，它的收音就变得自然很多。我个人会比较喜欢这种声音啦。然后我这边也实测了，如果你是边打电动边敲键盘的话，会不会收录到这个声音？我现在测试说，我敲着我的轻轴的情况下，基本上这些麦克风都是会收到键盘的声音。所以说，如果你很在意键盘会不会被收音进去的话，这点可能要再多加留意一下，就是它应该都是会收得到。那我在测试我轻轴敲击的状况下，基本上都是会被听到的。那接着是音质的部分。那在讲音质之前，我就必须先讲到他们的那个7.1声道跟 THX 的环绕音效的部分。那我觉得这两个东西其实蛮妙，就是你开下去的时候，就是有一种平面转成立体那种感觉。特别是 THX 的环绕音效，我觉得这个在你打游戏枪战或者听声辨位的时候，应该是超级实用。那 V2X 因为它没有音效卡，它不支援 THX 的部分，但是它有送一个这个7.1的环绕音效。不过这东西其实我觉得就蛮够用。那有这东西的情况下，基本上我觉得表现已经蛮惊人。那此外想提一点，就是它这个 THX 你还要看你的游戏有没有支援。那如果没有支援的话，它是没办法使用的。那如果有的话，它会有 THX 的环绕效果在。然后这两款耳机都是使用了50mm的驱动单体，超级大。你蓝牙耳机听久了，听到这50mm都会觉得哇靠，惊人啊，吓死了。那比较有差异的是，这一款有多了一个钛金属的包覆在，那这款的话是没有。不过我觉得这两款耳机因为单体要够大的情况下，加上这雷蛇这调教还不错，基本上蛮厉害的是这个 V2， 因为它有附这个 USB 的音效卡在，所以说你要是觉得你的声音感觉不是你喜欢，你可以进去里面调它的 EQ setting。那我觉得这两款耳机都有一个很不错的地方，就是它们的推力很大，调到最大的时候，它的声音基本上是不会爆音的，这点真的表现得很不错。那拿掉音效卡的情况下，我觉得两者的音质差异不大，虽然说它是预算款，但我觉得它的表现也是超乎了它这个价格应该要有的水准，是很不错的。那接着我们来介绍一下它的软体的部分，它的软体支援的就非常的多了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看到说，它的软体有支援的音效的部分啊，混音器的部分、强化和麦克风的部分。那像这个麦克风其实蛮厉害，因为它连这个语音杂轨都有，就是你低于这个音量的部分的时候，它是不会把声音收录进去。我觉得这还蛮好的，就是在你打电动的时候，有些人就是他家的背景底噪真的是吵到一个爆炸，那你有这个东西的话，它就不会收录进去。你甚至可以调节你麦克风的等化器，让你的声音听起来更不错。它连监听的功能都给你，所以我觉得它的设定是非常的自由化。那在声音的部分的话，它有各式各样的强化部分，那这边就可以调你喜欢的 EQ setting。然后接着就是这个 THX 的这个环绕的，那它甚至可以调说你自己想调某个位置在哪里，它都可以做得到这件事情。那这个就真的很自动化。那手动的话，它这边就可以选说你想要的模式是哪一个。因为我这边支援的游戏都不支援 THX， 所以这有点可惜啊。要不然 PUBG 我个人认为它应该要支援的，但是它没有。然后最后就是它可以调整个的音量的大小啊，这样子去设定。所以我觉得它的软体在这部分是真的很不错，因为基本上就是支援性非常的强，看这个等化器都可以调节，所以可以达到你想要的音效，应该是没什么问题的。然后接着我想小小抱怨一下这个东西，因为这东西是7.1环绕音效，那是你拿那张卡下载之后额外给你的软体。不过这东西现在没有包含在 Snap 里面，其实蛮惊人的，就是我有点吓到。那它是额外的一个软体，你安装之后就会出现这个选项，那就可以选择说你想要的设定这样子。好，最后来总结一下，我觉得这两款的耳罩耳机其实基本上都是表现得非常的好，都是水准之上。因为我觉得两款的佩戴啊、音质啊，或者是收音的部分都很不错。那我来推荐的话，我会觉得 V2X 的性价比再高一点，因为它只要2090，非常便宜，它比这个便宜了1000多块。但基本上它做到的事情，我觉得都很不错。那我如果真的给我选的话，在考量到 CP 值的情况下，我可能会选这款。但如果你真的很希望你佩戴的时间更长久，然后希望有更多的音量的控制，包含那 EQ setting 更好的环绕效果的话，这款 V2 就是走着更高级的路线在，那你可以选择这一款。不过我觉得基本上应该大多数人在这个 V2X 的部分就已经可以满足了。然后最后就是这个，如果你真的不会用麦克风的话，我会强烈你选这个 V2，因为它是可以直接把它拔掉，那就变成一个很干净耳罩耳机，非常帅气这样子。那这就是这一次的这个 V2 和 V2X 的开箱啦。综合来讲，我觉得2000块能够买到这种耳机真的是非常的厉害。好啦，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点一个喜欢，也记得订阅和分享我的频道。那我们就下一次再见啦，悄悄，拜拜。